2个小时前，我杀了前男友，将他的尸体藏进了冰箱。1分钟前，现男友陈浩说自己口渴了，想去冰箱拿饮料。我恰巧在厨房，忙说：“还是我帮你拿吧。”他笑说：“不用，我又不是没长手。”还是晚了一步。吱呀一声，他打开了冰箱的门，而我毫不犹豫将菜刀对准了他。下午5点35分，和陈浩通完电话，他说手头还有些工作要忙，可能会晚点回来，不用等我，饿了就先吃。挂断电话，想到晚上又要违心伺候这个老男人，心里厌烦至极。我开了瓶威士忌，1杯酒下肚，门铃骤然响起。不说是加班吗？我快速整理了下衣摆和头发，然后开门。门外站着的不是陈浩，而是李淼，这个我最不想看见的男人。你来干什么？看看你，不行啊！他如鲶鱼一般黏糊，汗津津的手在我脸上划过，我厌恶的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他推开我，走进屋里。房子装修的不错啊，不过现在有钱人也是傻，是不是原装的都分辨不出来。这次想要多少钱？我没空和他废话。我看了眼手表，陈浩很可能已经完成了手头的工作，正在回来的路上，必须抓紧赶走他。李淼对我伸出2根手指。2万。我拿起手机准备转账。不，20万。我冷冷地看着他。你明知道我拿不出这么多钱，那是你的事，不是我的。今天老子拿不到钱就不走了。我清楚他的手段，只能好言好语。你先回去，我凑上来再转给你。想和我玩缓兵之计，没门。暴力的情绪在我身体里疯狂冲撞，但我依然维持着平静的面容。好，我去拿存折。我的包里没有存折，除了必要的证件以外，只有一个电击器。李淼在茶几上拎起一串葡萄，仰着头往嘴里送。我毫不犹豫地攻向他的脖子，他手里还拿着那串葡萄，身体却不停发抖。我将他的尸体塞进了冰箱。陈浩回来时，我已将一切恢复如常。我本想借机支开他，再将李淼的尸体转移，没想到他那么快就打开了冰箱。不知是错觉与否，当我将菜刀挥下去时，竟捕捉到陈浩余光瞄向了我的斜后方。我忽然感到背后传来一阵寒意，心里忽然涌起不好的预感。这个屋子里难不成还有其他人？醒来时，我是在卧室的床上，听到动静，陈浩走了进来。你睡了很久，是最近太累了吗？我抑制住喉咙里将要迸发的惊叫，假装口渴，出去打开冰箱，里面除了几瓶饮料和一些蔬果外，并无其他。我松了一口气，原来只是一场梦。饿了吗？叫外卖还是去餐厅？陈浩问。出去吃吧。我心有余悸，想着出去透口气也是好的。陈浩去换衣服，我在沙发上补妆，挑剔地望着镜子里的脸。后续还要做个丰唇和酒窝，下巴也得重新垫一垫，还有脸上这些纹路要用玻尿酸重新填。准备好了吗？出发吧。起身时，我手中的粉刷不小心滚落到地上。我弯下腰，赫然在沙发下面发现一颗葡萄。葡萄是我上午在超市买的，听说里面含有花青素，可以美容养颜。我清楚记得洗完就放在盘子里没有动过。陈浩一向对水果不感冒，这颗葡萄是怎么掉在地上的？只有梦里的李淼动过这串葡萄。一个声音告诉我，我心中一凛，不可能，如果这一切都真实发生过，那尸体去哪儿了？纵使心有疑虑，我还是决定先按兵不动。陈浩对我还有用，他答应过我，
会把我介绍给相识的导演。像我这样没钱又没学历的人，想要混个角色，除非有人引荐，不然一辈子都出不了头。我急需陈浩这样的人作为我的跳板，成为一名演员，变得有名有钱，一直是母亲对我的期盼。我的母亲曾是话剧演员，却在事业最鼎盛的时候被一场大火毁了容。她说，在那场大火前，有导演找到她，想让她出演一部电影的女主角。后来那部电影爆火，里面的主要角色全部成了名角。她的人生原本应该闪闪发光的，是那场火把一切都毁了。母亲说完便哭了，长长的头发如海藻般披散开来，将她瘦小的身子包裹住。她狠狠掐住我的胳膊，妈这辈子是不行了，你一定要替我争口气。也是从那天起，我立誓要帮母亲达成心愿。只可惜我的长相随了父亲，塌鼻小眼，没有一点明星相。印象最深的是艺校的辅导员当着我的面说，我几度想过放弃，但终究过不了母亲那道坎。不论旁人怎么说，他始终对我寄予厚望。于是我默默告诉自己，只准成功，不许失败，哪怕是不择手段。我接到了警察打来的电话，李淼失踪了。他们想知道我最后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，具体发生了什么。我不免回想起那天的场景，那是我们分手2个月后，当时我正和一个小老开打得火热。李淼将我拽到一处隐蔽的角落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冷冷地盯着他。生意赔了，借我点钱应应急。我狠狠甩开他的手。你有病吧？凭什么？李淼冷哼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搞什么勾当。今天拿不到钱，我就把你的光荣事迹写成帖子，再将你整容前后做个对比图，一起发出去。你不是想火吗？正好帮你一把。算你狠。我咬牙切齿地给他转了钱。没错，第一次被敲诈，我就动了杀人的念头。当然，我不可能这么和警察说。为了降低自己的嫌疑，我编了一套无懈可击的说辞，最后还故作担忧道：警察同志，如果有李淼的消息，一定要第一时间通知我，我真的很担心他。挂断电话后，我如京剧变脸般收回了眼泪。我心中的怀疑加深，李淼到底是失踪还是死了？那天发生的一切到底是不是梦？我问陈浩，什么时候介绍合适的导演给我？陈浩正在看手机，下意识地摸了下鼻子。再等等，最近是忙。我看过一些微表情心理学，知道他是在撒谎。难不成他根本不认识什么导演？如果真是这样，为什么要煞费苦心骗我？我望着眼前这个既熟悉又陌生的男人，大脑飞速旋转着。他骗我，很明显是为了留住我。至于为什么要留住我，因为爱，女人直觉。陈浩看我的眼神中没有爱意，只有欣赏，不是对美好事物的崇拜，更像是评估和观摩后一种满意的态度。想到这儿，我的心忽然开始狂跳。陈浩他会不会是那种专门拐卖妇女的人贩子？不然他这么一个钻石王老五，怎么会在酒吧找女友，还主动要求同居？于是那天陈浩出门上班，我租了一辆车，偷偷跟在他后面。如果只是我多想，我会当作什么都没发生，等揩够了油再离开。如果真如我所想，我会杀了他。陈浩没有将车开向律师所，而是掉头去了一家私人会所。会所门前站着很多保镖，等陈浩进去后，门被火速合上，好像生怕有人看到里面。我心知里面肯定有什么见不得光的东西，但硬碰硬就太傻了。
那几个保镖明显不是什么善茬，正准备离开，一辆洒水车从我身边经过，他们的注意力被吸引而来，同时看到了躲在树后的我。每个人都戴着墨镜，我无法看清他们的表情，却能感受到他们锋利凶狠的目光。其中2个向我飞快地跑来，领头的那个人将手伸向了口袋，拿出了一把匕首。不好！我回身要跑，却被一个女人拦下。她也同样戴着墨镜，心脏急速狂跳。我观察四周，想找到合适的武器，准备和他们来个鱼死网破。领头的保镖突然停住了脚步。陈小姐，你们吓到我客人了。女人愠怒。对不起，陈小姐，我们不知道这事。不要再说，滚吧。你是谁？保镖走后，我问他。她摘下墨镜，是个上了年纪的女人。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能带你逃脱这个人的魔爪。她望着会所的方向，凄然一笑。我跟随这个女人进了一家位置较为隐蔽的咖啡厅。她开门见山。陈浩和你说他是干什么的？导演还是律师？都错了，他就是组织里的一条狗。这个女人叫陈丽，她告诉我，陈浩根本不是律师，而是在一个特殊组织里担任中介的角色。具体是先凭着黄金单身汉的身份诱骗年轻女性上钩，然后同居时再多次用监控拍下私密照和视频。这些视频会有专门的售卖渠道，里面每个女生都会被明码标价。假如被客户相中，陈浩便会以视频要挟女生出卖身体，有点像韩国 N 号房的性质，却比之更加恶劣。听完，我默默攥紧拳头，暴力的情绪在我心中翻腾。陈浩，该给你选个什么死法呢？女人没注意到我的神色，只是自顾自地说，他们曾答应，只要我加入他们，就能放过我妹妹。我明明帮他们物色了那么多对象，他们还是不满足。妹妹不堪受辱，选择跳楼自杀。那天是她生日，我还买了一大堆她爱吃的菜。女人摘下墨镜，擦拭着眼角的泪。我有意摆脱他们，却不想坐牢，只能暗中搜集证据。但我手里的证据还远远不够。我搅拌着面前的咖啡，对他的故事不为所动。所以，你的意思是想让我帮你？女人点头。当然，不仅是帮我，也是帮你自己。你放心，到时那些私密视频和照片都会一并交给警方处理，不会泄露出去的。给我时间，我需要想一想。但凡换一个女人，都会在惊慌失措中同意她的提议，可是我不能。我已经猜到李淼大概率不是自杀，陈浩不想失去我这个摇钱树，所以帮我处理了尸体。假如我答应了这个女人，一旦陈浩他们被捕，那段监控也将落入警方手中，我一样会完蛋。可是如果不想点对策的话，自己迟早也会成为那个组织的傀儡，我的演员梦也会彻底破碎。这就是全部经过。是的，年轻警官将手掌放到脑后，后背整个靠在椅背上，离谱到电影都不敢这么拍啊！我耸了耸肩，该说的我都说了，好吧，下面我问你答，你只要回答是与不是就好了。你为了当演员才和陈浩在一起？是。你不堪前男友李淼的威胁，所以杀了他？是。你亲眼看见陈浩进入了那家会所？是。那个女人也曾经是组织的人？是。你假意答应了那个女人，却曾故意透露给陈浩，目的是让他们自相残杀？是。事后你又发现陈浩家里有你母亲的身份证件，怀疑他们控制了你的亲人，不得已才来自得手。2个问题，让他们自相残杀
具体是怎么办到的？你怎么确定陈浩死了，你就可高枕无忧？他背后可是一个组织啊。我提前在陈浩手机安装 GPS 定位，并提供了一个地址给他，同时让陈丽这个地址等待，监测到陈浩要抵达时，再电话告知陈丽。我被陈浩跟踪了，劝说他要是陈浩告诉了组织，我们都会没命，让他想办法将陈浩灭口。组织迟早会找到我，但陈浩死了，我可以利用他的身份拖延一阵，正好利用这段时间再换张脸，换个身份。年轻警官又问，那你怎么确定家人被那个组织控制了？母亲毁容后便很少出门，这几天我一直给他打电话，一直不通，一定是出事了。为什么要自首？你大可以编个瞎话让我们去寻人，我要尽快救出母亲，就必须告诉你们全部的细节。编谎话需要时间，多耽误1秒，母亲面临的危险就多1分。看不出来你还挺孝顺，随便你怎么想吧。我听出他话中的讽刺，年轻警官还想说什么，临时被另一个警官叫了出去。回来后，他的脸色变得有些阴晴不定。2个是，李淼的尸体找到了，但他不是被电死的，是被淹死的。我猛地抬起头，没等我开口，他继续。第2件事，你提供给我的个人信息，经查证，这个人早在3年前因意外身亡。他锋利的目光让我不敢与之对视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冒充别人？这个死去的女孩和你究竟是什么关系？你来自首究竟是什么目的？我张了张嘴，却无法发出任何声音。我死了？那我是谁？那天我在警局里晕倒了，醒来后总算回想起了一切。我叫于迪，家中排行老3。小时候，邻居大娘问我们长大都想干什么？哥哥种地娶媳妇，姐姐找个老公给她买漂亮的新衣服，弟弟在家玩游戏机。我指着海报上的人儿，我要成为明星，挣好多的钱，给哥哥娶媳妇，给姐姐买新衣，给弟弟买游戏机。没错，从很小的时候我就意识到钱的重要性。18岁的我已经出落得十分美丽，与此同时，几乎全村人都知道我有个明星梦，但所有人都认为这个梦想太不切实际。听说有导演去县里的话剧社挑人了，只要表现得好就有机会被选中，但话剧社也不是说进就进的。还好副社长早就对我有意思，我们偷偷幽会了几次，他将我弄进了话剧社。作为一个没有任何表演基础的人来说，想要留在话剧社，其中的艰辛是无法想象的。我还要腾出空去应付副社长的纠缠，不过努力终于有了回报，一个业内知名导演选中了我。他说我骨子里有种狠劲儿，很符合他心目中的女主形象。我兴奋的一夜都合不上眼，可是命运和我开了个极大的玩笑。那天演出结束，我独自在休息室卸妆，话剧社突然起火，我被困在了那个小单间。等被救出来时，我的脸已经毁了。我带着被烧毁的脸回了老家，身边闲言碎语不断，想当大明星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。听说他是靠卖身进的话剧社，呸，破鞋一个。这种丑八怪以后谁敢娶啊？没多久，一个男人上门提亲，他叫赵胜，喜欢我很久了。我讨厌这个人，酗赌又滥情，没有正经女人愿意嫁给他，但父母非让我嫁，无奈之下我只能同意。他们不想再白养我这个累赘，我知道，
反正我的人生已经这样了，还有什么是不可以失去的呢？结婚1年后，我生下了女儿小冉。小冉还在襁褓里的时候，我最常做的事就是用指腹轻轻划过她稚嫩的眉眼，用只有我们俩才能听到的声音说：以后妈妈的梦想就交给你了，你一定要替我争口气。女儿长大一些后，我开始尽全力栽培她，宁可不吃饭也要带她去看话剧，每天都要训练她的体态和台词功底。可惜随着时间流逝，我失望地发现女儿的长相丝毫没有遗传到我。但我依然没有放弃，毕竟现在整容技术这么发达。为了存钱给小冉整容，我去捡别人不要的烂叶子吃，衣服烂得掉渣也舍不得换。后来我找到一份灰色收入，一个夜场老板允许我戴着面具接客。有次我的面具不小心掉了，吓坏了客人，倒赔了2000块，还被扇了一巴掌。我毕生都会记得那份屈辱，同时对女儿的要求更加严苛。有次因为女儿怎么都做不好一个动作，我失手打了她。事后我哭着说对不起，她反过来安慰我：妈，你别哭，我会心疼，1遍不行我就跳50遍，50遍不行我跳100遍。放心，我一定会替你达成梦想。拥有这么一个懂事又听话的女儿，是我不幸中的万幸。可是老天爷偏偏要夺去我最后的希望。女儿去世那天，整个医院都听见了我的嘶吼。那个该死的车主肇事后逃逸，小冉被撞倒后，身体又被过路的车碾过。但凡有人及时将她扶起，也不会是这个结果。我在女儿坟前跪坐了3天3夜，支撑不住昏倒，然后做了一个冗长的梦。梦里我变成了女儿的模样，为了筹钱整容，不惜委身一个又一个中年油腻男。其中有个男人叫李淼，分手后一直纠缠我，我在男友陈浩家把他杀了。可当我睡了一觉醒来，尸体却不见了。我原本以为这只是个梦，一个女人突然出现，揭开了陈浩的真实身份。原来他不是什么金牌律师，而是一个神秘组织的走狗。同时我也得知，我的确杀了李淼，是陈浩帮我处理了尸体，想以此作为要挟。我使计让他们自相残杀，却在得逞后意外发现我的身份证件。我为了救我，选择了自首。雨停，梦醒，我在医院接受着治疗和调查。这天傅龙来看我，还拎着一袋水果。他今天没穿警服，一身休闲服配着小寸头，挺帅一小伙。我淡淡的说：来就来，带什么东西？芒果贵，你当警察又挣不了多少钱。他表情有些郁闷，正要掏出烟盒，手又在护士凶狠的注视下慢慢缩了回去。我悄悄弯起嘴角。护士走后，他起身将门掩上。来就想说，等你出院就可以直接回家了。陈浩其实真名是赵胜。是的，不用怀疑，他就是你的丈夫。你先别激动，听我说完。赵胜整了容，就在你因女儿的死受到刺激，患上了妄想症，离家出走以后，他早从别人那里听说你之前在夜总会接客，存下了很多钱。赵胜好赌，你是清楚的吧？他急需用这笔钱来还自己欠下的赌债。你患上妄想症之前，他向你要过，你没给。患病之后，你虽然把自己当成了女儿，但赵胜的德性你是知道的，他依然没办法拿到钱。后来你离开了家，赵胜为了那笔钱，在一家私人诊所做了整容手术，将名字改成了陈浩，谎称自己是律师，骗取你的信任。房子和车都是租的。赵胜心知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，所以他才迫不及待地和你同居，就是想尽快找到那张存折，套出密码。如你所想，你杀害李淼那天，赵胜已经在监控中看到了。他本想去敲诈你，
却临时改变主意。来到县城后，赵胜在赌场认识了一个干逼良为娼勾当的人。他意识到存折里的钱是死钱，如果把你介绍给那个人，钱是会源源不断的。但他不想在价钱没谈拢前把你逼得狗急跳墙，便叫来一个姘头，也就是陈丽，让他带着迷药从窗户爬进来，迷晕了你。至于陈丽为何会倒戈，我们在赵胜的手机里找到了属于他的私密照片和视频。我们推测，他应该是发现自己被赵胜算计了之后，恼羞成怒，准备展开报复，让你以身试险。搜集赵胜的犯罪证据是计划的第一步，至于拿到证据想要干什么，报警还是反要挟，当事人还处于重伤昏迷中，还要等他醒来再做审问。所以陈丽和赵胜原本是一伙的。陈丽根本没有什么死去的妹妹，她的目的就想利用我来报复赵胜，是这个意思。我震惊的说不出来。那赵胜他死了？一起生活了快10年，尽管他是个混蛋，但毕竟也是因我而死。我禁不住掉下泪来。是我害了他们。傅龙轻轻叹了口，只能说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我想起了什么，你说我不用坐牢，但是李淼李淼是淹死的。傅龙重复着那天的话，那天你只是电晕了他，赵胜将李淼的脚绑上石头，又抛入河中，这才是他的真正死因。所以我没有杀人。傅龙点头。至于其他罪责，谅你是初犯且患有精神疾病，免去了你的法律责任。但是不久后，我们会安排专人去为你进行精神方面的治疗，希望届时你能全力配合。出院那天，傅龙来送我，我推脱不过，还是坐上了车。你对所有的犯人都这么好吗？傅龙严厉纠正了我，有法律责任的才叫犯人，你不是。随后他的语调又慢慢缓下来。你女儿被撞的那个案子，当时是交由我和师傅办理的，这么多年都没抓到肇事者，真的很抱歉。我沉默良久，才道，小冉死后，我想过自杀，是这个病救了我。老实说，我宁愿一直病下去。现在的我，每分每秒都在被恨意凌迟着。对不起，我有些激动。不是你的错，为什么要道歉？该道歉的是害死我女儿的人，有一个算一个，我绝对不会放过。傅龙尴尬地清了清嗓子，你不要冲动，要相信警察，相信法律，我们会尽全力将肇事者抓捕归案。谢谢，我知道了。我用诚恳的语气说，嘴角却止不住泛起冷笑。我叫傅龙，因为长得比较年轻，同事习惯叫我小龙。实际上我已经毕业很多年了。前段时间有个女人跑来自首，我看了一眼她递交的身份证，本人和照片有些出入。她坦白说自己整了容。我将证件交由同事去核实，女人向我讲述了自己犯罪过程。还没等我消化完，同事把我叫了出去，说这个身份证的主人早在3年前便出车祸身亡了。我一拍脑门，想起来了，这是我毕业后参与的第一个案子。女孩很惨，一开始只是昏迷，如果及时抢救，还有活命的机会。但人心冷漠，没有一个路人愿意去搀扶，造成女孩被过路车2次碾压，最终丧命。得知她是冒充的，我第一念头是愤怒。我不知道她和这个女孩的死是否有关，但假冒他人身份过来自首，试图欺骗警察，本身就十分恶劣。没想到还没逼问几句，女人竟然晕倒了。我们将她送进了医院，在随后的调查中发现她患有严重的妄想症，虽然有杀人未遂的嫌疑，但念在她当时是在精神不正常的情况下，
多方考量下，并没有追究他的法律责任。虽然身为警察不该抱有私心，但我的确对这个女人产生了同情，同时还有愧疚。可是那天送她出院，她在车里说的那番话始终让我感到不安。除了不安，还有恐惧，是偏离事实的恐惧。我宁愿是自己看错了。她在道谢后嘴角勾起的那抹冷笑。赵胜那个姘头怎么样了？我询问一起参与办案的同事。你说的是陈丽吧？还在昏迷，不过已经没生命危险了。那就好。对了，那个肇事者有消息了。悬赏令发布后，有人说在本地小区对面的生鲜超市看到了他。是小冉那个案子。确定他的行动轨迹了吗？我有些激动。就藏在康顺小区里，但他神出鬼没，避免打草惊蛇，需要蹲点几天。行，一会儿把地址发给我，我一定要亲手抓到那个孙子。晚上，我正准备去和蹲点的同事交接，临时接到一个匿名电话。您好，我在老家这边听说了赵胜那个案子，有个事想和您讲一下。赵胜女儿小冉出车祸那天，我在街对面看到了。当时赵胜也在县城，我帮忙打了救护车电话，并将赵胜叫来，前后不过10多分钟吧。当时小冉还躺在地上，可赵胜看了一眼就走了，没有过去扶起小冉的意思，嘴里还嘟囔着，这赔钱货，抢救他不得花钱啊，死了才好呢。我没能拦住他，犹豫了一会儿也跟着走了。他亲爸都不管，我何必趟这浑水呢？反正也帮忙叫了救护车了。这件事一直是我心里一个疙瘩，我也没想到小冉会。我早就想给你们打电话的，但赵胜威胁过我，我还有一家老小，不敢冒这个险。挂断电话，我满脑子回荡的都是于迪的话，该道歉的是害死我女儿的人，有一个算一个，我绝对不会放过。吃完再去吧，小龙。林姐递给我一个盒饭。姐，你们女人洗澡时会看自己的身体吗？臭小子，说什么呢？林姐羞红了脸，旁边同事差点把嘴里的饭喷出来。小龙，你疯了，林姐可比你大将近20岁。我顾不上解释。姐，你老实回答我，有关案子很重要。一听是案子，林姐立马正色道，这么说我想起来了，你说是于迪的那个案子吧？我也奇怪，就算是有妄想症，但洗澡时总要触碰身体，20岁的手感和40岁的手感可是完全不同的。还有，他不是做过医美，就算他看不出，医生也总会提醒下吧。就算病情会反复，他清醒时就没觉得奇怪吗？林姐还在说什么，我已没再听了，只是机械地掏出烟盒。当第一口烟吸入鼻腔，我的大脑才重心归位，忽然有了一个恐怖的猜想，有没有可能于迪早就清醒过来，并知道自己是谁？他知道赵胜是间接害死小冉的人，才布了这样一个局。可是那个组织是真的，赵胜和陈丽的矛盾也是真的，怎么看于迪都是被动的那一方。思绪一下变得很乱，为了疏通事情的来龙去脉，我闭上眼，试图将自己带入到于迪的角色中去。看出陈浩就是赵胜后，我会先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虽然也可以选择和那个畜生同归于尽，但那样代价就太大了。这期间我一直在思考，怎么才能杀了他又不用坐牢。几乎所有亲友都知道我得了妄想症，也有医院的诊断证明，我想可以利用这点布一个局。李淼那个畜生，我早就想杀了他。那天我用电击器将他电晕，本想开车将他扔进河里喂鱼，没想到赵胜竟然提前回来了。无奈之下，
我只能暂时将李淼藏进冰箱里。赵胜打开冰箱时，我是真准备杀了他的，却在冰箱反光处看到了一个女人正在接近，手里还拿着一块白布。我忙屏住呼吸，虽然还是吸入了一点点，好在意识是清醒的。听清了他们的计划后，我心里泛起冷笑。除掉赵胜的机会终于来了。我比他的姘头更知道赵胜是个什么人。当我通过跟踪找到那个女人，并将从赵胜手机里截取到的图片和视频发给他时，如愿换来了他的愤怒。这个混蛋，他不得好死！老娘帮了他这么多，他竟然反过来坑我。他很快就接受了我的提议，因为我答应他，事成之后，我不仅会帮他作证，说他是正当防卫，还会把一半存款分给他。那天，我让陈丽将赵胜约了出去，然后一个人躲在暗中，看着陈丽和赵胜摊牌，并想方设法激怒他，引他出手。陈丽按照原计划与赵胜展开搏斗，但我却没有按照约定的那样及时出现。我要等到他们两败俱伤，奄奄一息的时候，将他们全部解决掉。虽然这个女人没得罪过我，但不留隐患是我的信条。没有想到，陈丽竟是获胜的那一方。她已是筋疲力尽，连爬起来的力气都没有。我缓缓走到她面前，在她惊恐又愤怒的目光下，将地上那把刀捅进了她的肚子，然后我将刀塞进了赵胜的手中。检查赵胜手机的时候，得知他已经把我电击李淼的录像传送给了那个组织。出了3条人命，警方势必会调查到我，与其被调查出来，不如去自首。反正我又没有真正杀死李淼，顶多算故意伤人。事情发展的比想象要顺利得多。如我所料，因为精神疾病，我躲过了法律的制裁。果然，我是天生的演员。不对，还有一个问题没有解决。陈丽，她还活着。陈丽，我一面念叨着这个名字，一面跑出去发动车子。如果我的猜想没错的话，为了掩盖真相，于迪很可能会去将陈丽灭口。我多希望这一切都只是我猜测。时间紧迫，我用力踩下油门，警车发出一阵轰鸣，向医院疾驰而去。501、502、503。咦，怎么尽头是515？该死的，506病房到底在哪儿？我像一只无头苍蝇在医院5楼的走廊里乱转。这个医院结构十分复杂，我又是半个路痴，转了好久都没找到陈丽的病房，真是越急越容易出错。请问506病房在哪里？情急之下，我拦住一个保洁阿姨，前走，过一个小走廊，然后右转，尽头就是。谢谢。我用最快的速度到达506，可惜还是晚了一步。陈丽身中数刀，已经死亡，鲜血染红了病床。陈丽瞪着眼，死不瞑目的模样。我颓然地靠在一旁的门上，正准备掏出手机打给同事，忽然意识到一个可怕的事实：大半夜的，哪里还会有保洁上班？我以最快的速度跑出去，上上下下几乎转遍了整个医院，却一无所获。请问您来这儿是为了抓捕犯人吗？门口的保安大叔怯生生地问道。是的。我擦了擦额头上的汗。大叔，你看见一个穿保洁工作服的人从医院走出去了吗？看见了，他上了一辆车，往那边走了。大叔用手指了一个方向。好的，谢谢您。我再次发动了车子，向着大叔所指的方向急速驶去，同时联系值班同事在各个路口设置路障，不放过一个过路车辆。别担心，咱们各路包抄，绝对能抓到他。同事在电话里安慰我，但愿如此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
我心里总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最后，静谧的深夜，城市里响起刺耳的警笛声。可是谁没有注意到，一个纤细的身影从一辆车中灵活窜出，很快消失在了夜色当中。在一个没有路灯照耀的角落里，他停下来，导航搜索康顺小区，同时向地图所指的方向快速移动。一阵风刮过，树叶彼此摩擦，粗糙的沙沙声和尖锐的警笛形成了诡异的合音，像是在为这个夜晚和已经死去或将要死去的人奏响哀乐。与此同时，于迪与富龙警官同时从兜里掏出一样东西。于迪拿出一把锋利的匕首，而富龙警官那边却是一个微型监听器。